一名怀胎八个月的孕妇不慎陷入到一片沼泽地之中，深深的淤泥里，她忍饥挨饿，竟然熬过了四天四夜，14个小时惊心动魄的救援，两个省份千里之遥的爱心接力，能否保住母子两条性命？敬请收看《走进科学》，沼泽中的孕妇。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在大屏幕上啊，给我们展现的是一个采石场的现场。我们可以看到呢，这周围全都是荒山，这块呢还有这个选矿的这种机器，好像就是把石头碾碎了磨粉的这种传送带，好像还有汽车的样子。整个这一片啊，都是人们开山放炮采石头的地方。就中间呢，中间这块啊，淤出来这么一个大池塘一样的这么一个地形，但是这个地方呢，长满了芦苇。平时啊，白天的时候山上挺热闹，又是放炮啊，又是机器轰鸣啊，又是卡车来回的运石头。但是到了夜里的时候呢，只有两三个工人和家属住在这儿呢，一个是图上班方便，另外一个呢，哎，那就是给采石场呢看看场子，注意一下安全。但是这几天来啊，这些工人们住的心里开始不踏实了，害怕了。为什么呢？因为据他们说，这地方半夜闹鬼。怎么闹鬼呢？一到了晚上啊，四周一片寂静的时候，他们往往能听见啊若有若无的一个女人在哭。哎，这事儿怎么回事呢？这段日子住在大红山采石场的朱大娘心里一直有点害怕，在耳朵旁边飘飘忽忽总能听到有女人的喊叫声，有时候还伴随着隐约的哭声。这几天是清明节放长假，本来还以为是附近有人来上坟，但连着三四天，不管白天黑夜，一直是同一个声音，这就不由得让人犯嘀咕了。当时不晓得什么事，我就好惊，我一个女人噻，就有他也不是说听有几多句的时候，就好像喵一句也听不到，只喊一句听不到的。这一次突然他听到远处又传来了那个女人的声音，朱大娘越听越害怕，赶紧跑回去喊来采石场开发票的女会计一块儿来看个明白。顺着风向听，声音越来越大，竟然是来自对面芦苇丛的深处。那里是一片沼泽地，到处是一人多深的淤泥，谁会跑到那里面去呢？那个嫂子在那儿洗菜，洗菜但是好像在我的附近有点汗，我的走过去瞄还是瞄着是呗，哎呀，兜里有个人拿都拿不起来，这报警呢。很快，当地派出所的民警就赶到了现场，简单询问以后，他们站在岸边喊话，里面隐约有女人的声音回答，但听不明白说什么。由于芦苇丛太密，看不见人影，两名民警当即脱下鞋袜，拄着两根木棍就踩进了淤泥里，深一脚浅一脚走了足足有50米才看到被困的人。当时两个人都大吃了一惊。下去了之后呢，我们就发现呢，那个里面呢一个女的，她的淤泥已经到了她的这个胸部了，然后她的这个手啊拽着那个芦苇啊拽着，使劲拽着。距离很深了，我们就把它往上拽，拽了拽不动，它一拽就喊疼。这片沼泽地原来是一个废弃的水库，四周都是采石场，开采的石料都要经过水洗，冲洗掉的粉尘都排到了这里，年深月久沉淀了一层厚厚的淤泥，大概有2-3米深，人一旦走在上面就会越陷越深，直至窒息死亡。
他们正在施救，我就赶紧叫他们起来，我说你们再不能救，再不能这个救生圈救下去了，救你还救不起来的，是吧？救不起来，这个事情反过头来还把你三个人救进去了，到时候还更麻烦了这个事情。有人被困在沼泽地里，急需救援。武汉市江夏区消防中队接到了119指挥中心的任务，火速出警，消防车风驰电掣赶往大洪山煤矿场。到了现场才发现环境非常复杂，淤泥太深，而且非常粘稠，一脚踩上去再拔出来都格外费力，人根本走不进去，该怎么救啊？就在这时，恰巧发现附近工地上有几块石棉瓦，战士们马上借来，先铺在泥上当临时通道，派战斗员进去摸清情况。第一眼看到被困妇女，又一个意想不到的事情让他们震惊了。所以大出我们意料之外吧，因为这个被困人员是个女的，也是个孕妇，而肚子啊，这个孕妇的肚子相当大，我当时估计的话有6-7个月以上了吧，情况非常的冷。这名孕妇整个身体趴在淤泥里，下半身已经完全陷进去了，但明显膨大的腹部却正好压在淤泥上面。她蓬头垢面，脸上铺满了泥土，神志已经有一些模糊，但还能正常说话，表达也比较清楚。消防战士询问后才得知，原来他竟然是来自千米之外的安徽蚌埠，而且现在这片沼泽里已经整整4天4夜了。乍一听让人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一个身怀6甲的孕妇怎么会孤身一人跑到千米之外的武汉，又怎么误入到这片沼泽地里呢？这漫长的4天4夜，她是靠什么撑下来的呢？这个事儿啊，确实是很让人震惊。你像我们以前也做过一些营救的，掉到井里头的，哎，掉到这个煤矿库里的呀，但基本上当天就被人发现了。那个时候呢，虽然时间也很紧迫，但是不像他呀，这已经是4天4夜了，怎么活下来的呢？哎，慢慢了解呢，据说就是啊，他抓着这个芦苇的根，然后呢，想着自己肚里的孩子，自己绝对不能死，喝这个沼泽上面浮的这一层水，勉强撑了这么4天。要说呢，如果不是为了这个孩子，我估计他都撑不下去。现在呢，咱甭考虑孩子了，赶快把人救上来吧。一位孕妇陷进沼泽里，消防官兵还从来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该怎么救呢？最初他们只派出几名战士，身上系着救生绳索，一个拉一个组成人链进去。到达孕妇身边后，用安全带扣在孕妇的身上，然后用力拉她出来。结果刚一开始拉，孕妇突然大声喊肚子疼，这一下让消防战士马上紧张起来。这样别往上伸呀！最大麻烦的，她是个孕妇，他这个大了个肚子，如果你死了的话，他个孩子，怕他个肚子，怕他人，大人跟他肚子里的小孩，怕他受不了。而且上面什么，因为他在那里待了4天了，身体非常虚弱。你想想，在那个沼泽地里待了4天，他只能喝污水，吃都没有，但是真的是太虚弱了，我们也不敢了。120救护车也来到了现场，但是由于淤泥阻隔，无法接近孕妇。量血压、数脉搏等等常规检查手段在这里都派不上用场，只能通过喊话和远距离观察来判断。孕妇由于极度的饥饿、劳累，再加上情绪的急躁，很有可能会导致低血糖昏迷，随时有生命危险。而腹内的胎儿更是处在死亡的边缘。快拉出去！快拉出来！别拉着了！哎，不要！毛毛的营养和养分都是通过胎盘来供给的，供给那个胎儿的。这个情况比较差的，孕妇情况差的情况，那么毛毛肯定就营养肯定是不足的了。
这种养这种营养就是我说了是两种意思，一个是营养的养分，一个是氧气的养分，都差那么毛毛在这个体内的生存环境是肯定很差的了。要保住胎儿，必须先保证孕妇安全。这里到处是泥土，没法给孕妇拿点滴，只能准备一些牛奶、葡萄糖等饮料，给她增加能量，补充体力。同时，给她拿来一个枕头，把上半身垫高，保持呼吸通畅，也减轻腹部受到的压力。现场还派出一个安徽籍的消防战士，专门守护在他身边，用家乡话和他交谈，听到熟悉的乡音，孕妇的情绪渐渐稳定了下来。当时我就聊个话，我说你怎么样啊？你身体哪点不舒服啊？他就一直说我肚子痛，然后我就把它垫高一点，我说你舒不舒服？他说好一点。这里的淤泥粘性非常大，一条腿陷进去都要费很大的力气才能拔出来，而且一旦晾干了就会变得非常坚硬，更不容易剥离。孕妇在沼泽中四天四夜，原本粘稠的淤泥已经和裤子牢牢地裹在一起，凝结成一团，任何消防工具到这里都没有了用武之地。为了避免孕妇受到伤害，只剩下唯一的一个办法，用手来挖。在救援的时候我就有这个担心，一是担心这个孕妇在我们救援的时候大出血，是吧？第二个就是担心这个孕妇救出来以后人死了，人不在了。第三个担心了以后就是人救出来了，小孩不在了。这个三个担心呢是在我们救援过程中啊始终贯穿了一条，保持孕妇的身体上任何一个部位不至于有划伤和拉伤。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已经挖了四个小时了，但在场的人们惊讶地看到孕妇身上的淤泥不但没有减少，反而好像越挖越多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第一个原因就是这个淤泥的流动性很强，粘合性很强。如果说你把这个旁边淤泥挖进去的，挖开一下，不到一分钟其他的淤泥都渗进去了，而且你挖的越低的时候，它里面的淤泥潭里面的水分呢就会向低处渗，就泥越来越稀，越来越浓，稀薄性越来越大，很可能稍有不慎呢，这个泥啊就往人员呢，因为你泥越来越稀往下陷。现在可好，咱们一方面要救他，一方面呢还生怕别人也陷进去。幸好啊这几天还没下雨呢，这一片泥啊还是比较硬实一点的，但是这硬实一来呢也带来麻烦事了，你挖的时候不好挖。我们说它本身呢又是泥又是石粉，上面长了很多的芦苇，芦苇这个东西啊它底下那个根呢盘根错节的，这某种程度上讲啊就已经很有点像这个混凝土了，里面全是钢筋，它这个呢全都是芦苇根，一根一根的，你这样挖的话会很费劲的。再有一个呢就是您看了没有，这个孕妇本人被这么困着的时候啊她没法配合你，你让她使劲她根本使不了，本来就怀了这个八个月的这么一个孩子困在这里头，又惊又怕又饿又冷，四天四夜啊已经是体力透支达到了一个极限了，你让她配合你来，我给你活动开周围，你自己使使劲，使不上。再有一点呢，咱们的消防战士谁也不敢对他去使劲儿。您想啊，这困了这么几天了，肚子里是八个月的孩子，你要稍微一蹬，这力量一大了，把孩子挤坏了怎么办？把孩子挤出来了，这又怎么办？所以说呢，这次救援呢，那真是难上加难。要想把泥挖走，就必须在孕妇身边筑起一道围墙，阻断外面淤泥的援兵。但是，该怎么打围呢？
消防战士就地取材，在现场找到了一个废弃的油桶，会把它切割开，做成一个圆筒，把孕妇套进去，阻断外面的淤泥。但切完以后才发现油桶太小了，直径只有不到一米，而且孕妇是斜着趴在泥里，直接套下去很有可能会伤到孕妇的腿部，该怎么办呢？同志们，这个地方有木板。当然这个情况之下呀，我就建议把这个铁皮割开之后成两个，做成两个大型的半圆形半弧形的一个铁片，然后在两边封堵，封的同时在四周纵向将大块的木板纵向插入泥中啊，至少一米以上的深度，做个第二次的护围。消防战士两人一组轮流上阵，钻进油桶里，用双手一捧一捧把淤泥捞出来。但是进展非常缓慢，由于木板和铁皮混合搭建的围墙结合不紧密，淤泥不断地从中间的缝隙里流进来。而且还有一个意想不到的情况，这道围墙居然在不断地向内运动，最后它竟然变成了一个漏斗形，救援工作被迫再次停顿下来。淤泥流动性很大，而且它还有一定的吸附作用，而还有一种压力，当你另一端的泥土挖空之后，淤泥的流动和压力就会将这个木板或者那个铁皮向前推进。我们一直挖一直挖，挖了之后那个铁片呢已经快接到那个被困人的身体，仍然看不到空间。天色渐渐黑下来，空旷的沼泽地上寒风阵阵，阴云密布，万一要是下雨了，沼泽地里的淤泥变稀就更难挖，而且孕妇很有可能继续下沉，对营救工作非常不利。而这时候距离开始救援已经整整八个小时过去了，谁也不知道经历了四天四夜的挣扎，这名孕妇到底还能撑多久。因为她头抬起来时间过长，那个鼻子都是泥巴，然后她就用家乡话跟我说，你帮我鼻子醒一下吧。然后我就蹲在她面前，就是把那个鼻子，我就帮他擤了一下鼻子，然后他就跟我说，没事没事，我会坚持。好的。江夏区消防大队长张燕决定挑灯夜战，首先要开辟进攻通道，在淤泥上用木条打横，木板打竖，铺起一条一米宽的道路，方便救援人员和物资设备的进出。同时吸取了铁皮桶失败的教训，马上制定第三套方案。张燕找工匠制作了一个长宽高都是1.5米的回字形木笼子，把这个笼子罩在孕妇的周围，四个角都用5米长的钢管打下去，一直打穿淤泥层，这样在里面的淤泥掏空以后，木笼子也能屹立不倒。新一轮救援开始了，必须在大雨来临之前把孕妇救出去。我前面给大家说过，以前节目里也做过，同样是一个妇女，同样是在一个尾矿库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被陷了进去。哎，当时呢，人们救助那个妇女采用的办法什么呢？用水呢把这些啊淤泥给它浇稀了，这样呢便于把人捞出来。但是呢，这个情况对她来说不太适用，不太适用在哪儿呢？她在这困了四天了，天上没有下雨啊，她折腾来折腾去，身上还有周围的这些淤泥啊，基本上都已经干了，成了一坨一坨的了。这个时候你猛然拿水把它浇湿了，周围湿湿了，它身上的未必能湿啊，没准它能会陷得更深，这时候这个办法就不大好用了。因此说呢，这个笼子恐怕是一个最好的办法。其实说笼子啊，实际上就拿这些木板呢，哎，
做成这么一个围合式的这么一个小装置，周围呢四个角啊都有这个钢管加以固定，这样呢不仅仅说给它能够腾出一个空间来，咱们的这些消防战士呢也能在周围更好的去帮助它。不过呢天已经晚了，眼看着呢好像它已经很难坚持下去了，毕竟已经四天四夜了。往往啊人在没人救你的时候能够挺很长时间，等别人来了希望来了之后，也许这一口气儿哗一松下来可能就真的要命了。现在最关键的就是赶快把它救出来吧。两盏照明灯把黑漆漆的泥滩照得如同白昼，一个巨大的木笼子被罩在了孕妇的身上，一根根钢管牢牢地支撑着木笼子，稳稳地站在泥滩上。消防战士轮番上阵，用双手、用水桶甚至饭碗，一点一点地挖掉淤泥，但四周的淤泥仍然不断涌来。向下每一寸进展都非常缓慢。又是漫长的六个小时过去了，已经是凌晨一点钟，终于眼看着孕妇的小腿露了出来，消防战士迅速系上绳套，找了两根碗口粗的木棒，一起慢慢用力，孕妇被一点点抬起。随着一声呐喊，被困孕妇面部朝下从淤泥中被拔了出来，顿时现场一片欢呼，孕妇被平放在担架上，迅速抵达岸边，抬上了急救车。特别是这个在救起来的一刹那，和我们把孕妇送上救护车以后，天空忽然下起了暴雨。在这个时候啊，战士们真是啊，一个在这个激动的心情呢、啊，又碰到这个恶劣的天气，在恶劣天气来临之前，把孕妇救起来了，那种心情是无法用言语进行表达的。孕妇郑贤玉被赶来的亲戚接回安徽蚌埠，住进了蚌埠市第二人民医院。她又见到了自己的丈夫，重新和家人团聚，经历了这场生死劫难，他们也更加珍惜将来的日子。我要活不成，小孩也活不成。我要是回来吧，回来就好了。俺们老板买了药饭，哎，家里人保平安。经医生检查，他的身体各项指标已经恢复正常，但是非常遗憾的是，腹内的胎儿由于缺氧窒息已经死亡，这对于孕妇郑贤玉是一个沉重的打击。在淤泥中挣扎了四天四夜，她正是牵挂着腹中的孩子，才强撑着活了下来。慢点，慢点，好，慢点啊。小孩肚子都在肚里面动，小孩都在肚里面动。人有大人在，想要孩子迟一天早一天还能要孩子，为什么呢？你这大人不在了， 你孩子又怎么弄呢？这个大的都没办法了，我还得去要个小的，我拿什么去抚养他呢？老婆都不在了，家都散掉了，很多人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呢？前不久呢给他做了引产术，把这个已经死在他腹中的胎儿取了出来。其实呢还是应该非常感谢这个孩子的，因为这个孩子啊，虽然我们讲他根本没有见过这个世界，但是正因为他的存在，他让他的母亲在这种困境之中啊有了继续活下去的信念。四天四夜啊被困在这儿，那真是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啊。就凭着这么一小口沼子上的水能活下来，为什么？还不就是为了自己的孩子吗？所以说既是他母亲给了他生命，同时呢他也延续了他母亲的生命。在这儿呢我们说还是祝愿今后呢他能够早日再次成为一个真正的母亲吧。好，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走进科学，请您接着收看科教频道其他的节目。本是22岁的青年，却只有1岁婴儿的身高，本是风华正茂的年纪，却不得不独自在家忍受孤独，是什么导致他冰封的人生？是什么折磨他22岁的心灵？究竟这个婴儿还有没有机会长高长大，去实现自己的梦想？
敬请收看《走进科学》，22年不长的婴儿。